早上好，我是徐爸。早上好，我是洗发第一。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。今天是我参加大声朗读的第260天。天，真的，徐爸第一。好，这个叫检票。检票。江二曼。江二曼在闸机检票，在闸机检票，姐姐把票放进去，姐姐把票放进去，吐了出来。吐了出来，我放进去就通过了。我放进去就通过了。可能姐姐长得可能姐姐长得。没我好看吧。没我好看吧？小心思哈，来，下一首叫做《晨光 晨光，》，扎燕婷，扎燕婷，漆黑的夜，漆黑的夜。突然间通了一个洞，突然间通了一个洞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是怎么回事？只有时间只有时间能解释这一切。能解释这一切。原来是光，原来是光，把黑夜穿了一个洞。把黑夜穿了一个洞。这个洞又慢慢的这个洞又慢慢的把光吸了进去。把光吸了进去。好的，晨光读好了，再读一首小朋友写的。你说，你说，红碗签，红碗签。小时候你说，小时候你说，月亮是太阳的孩子。月亮是太阳的孩子。后来你说，后来你说，星星是天空的眼泪。星星是天空的眼泪。上学了，你说，上学了，你说。想你想到心痛的时候，想你想到心痛的时候，就会走走。就会走走。因为你说，因为你说，走着走着就累了，走着走着就累了，想着想着就忘了。想着想着就忘了。哎，这首是有点伤感的啊。哦，我们来读一首古诗，这首古诗我们都很熟悉，但它是一个完整版啊。这首叫《赋得古原草送别赋得古原草送别，》。对，作者是白居易。白居易。离离原上草，离离原上草，一岁一枯荣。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。野火烧不尽，春风吹又生，春风吹又生。远芳侵古道，远芳侵古道，晴翠接荒城。晴翠接荒城。城，又送王孙去，又送王孙去。萋萋满别情。萋萋满别情，我知道这个古诗，就是我只知道第四句。第四句就是这句吗？不是千四句，前四句啊，对，是的，前四句非常有名。我们再来一遍吧。离离原上草，
离离原上草。一岁一枯荣。一岁一枯荣。野火烧不尽。野火烧不尽。春风吹又生。春风吹又生。我会背这个。对，我们再读后四句哈。远方清古道。远方清古道。晴翠接荒城。晴翠接荒城。又送王孙去。又送王孙去。萋萋满别情。萋萋满别情。下一句，下一首我们开始来读一点现代诗。这一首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叫我如何不想他。作者是刘半农。刘半农。天上飘着些微云。天上飘着些微云。地上吹着些微风。地上吹着些微风。啊。啊。微风吹动了我的头发。微风吹动了我的头发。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好，我们来看第二段。月光恋爱着海洋。月光恋爱着海洋。是恋爱。恋爱着海洋。海洋恋爱着月光。海洋恋爱着月光。啊。啊。这般蜜也似的营业。这般蜜似的营业。营业。营业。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叫我如何不想他。哦，非常好。有没有第三段呢？好像没有了。我们来读一首新的哈。这首题目叫很长，这首叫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都不是你的。都不是你的。对，作者叫佩索阿。佩索阿。忘了他是哪个国家的作者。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都不是你的。都不是你的。你只是虚度了他。你只是虚度了他。无论你怎么活。无论你怎么活。只要不快乐。只要不快乐。你就没有生活过。你就没有生活。过。过。对，生活过。生活过。我们把它再读一遍吧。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你不快乐的每一天。都不是你的。都不是你的。你只是虚度了它。你只是虚度了它。无论你怎么活。无论你怎么活。只要不快乐。只要不快乐。你就没有生活过。你就没有生活过。对，然后我们又到一首古诗，这首叫《零零早春》。零零早春。作者是柳宗元。柳宗元。问春从此去。问春从此去。几日到秦园。几日到秦园。凭寄还乡梦。凭寄还乡梦。殷勤入故园。殷勤入故园。是的，再来一遍。问春从此去。问春从此去。几日到秦园。几日到秦园。
平记还乡梦。平记还乡梦。殷勤入故园。殷勤入故园。对，故园就是故乡的一个花园吧。来读一下笠翁对韵哈，笠翁对韵。笠翁对韵。五威一。五威一。贤对圣。贤对圣。是对非。是对非。绝傲对参微。绝傲对参微。余书对晏字。于是书对燕字，草舍对柴扉，草舍对柴扉，鸡小唱，鸡小唱，雉朝飞，雉朝飞，红瘦对绿肥，红瘦对绿肥，绿肥，绿肥。对，肥，然后举杯邀月饮，举杯邀月饮，对，举杯邀月饮，举杯邀月饮，骑马踏花归，骑马踏花归，对对，好，我们把第二段再来一遍，鸡小唱雉朝飞，鸡小唱雉朝飞。红瘦对绿肥，红瘦对绿肥。举杯邀月饮，举杯邀月饮。骑马踏花归，骑马踏花归。对，好，看下一首，秘密，秘密。向雅洁，向雅洁。有一只大肚子鸟，有一只大肚子鸟。它的肚子很大很大，它的肚子很大很大。因为它把很多想说的话，因为它把好多想说的话都憋在肚子里。都憋在肚子里，这是个秘密，这是个秘密，谁也不知道，谁也不知道。好，下一首叫做我愿意是急流，我愿意是急流。就是和我们经常读那两段不一样，是选的另外两段，作者是裴多菲。裴多菲。我愿意是草屋，我愿意是草屋。在深深的山谷底，在深深的山谷底。草屋的顶上，草屋的顶上。饱受风雨的打击，饱受风雨的打击。只要我的爱人，只要我的爱人，是可爱的火焰，是可爱的火焰，在我的炉子里，在我的炉子里，愉快的缓缓闪现，愉快的缓缓实现，闪现，闪现，对，一闪一闪的闪。我愿意是云朵，我愿意是云朵。是灰色的破旗，是灰色的破旗，在广漠的空中，在广漠的空中，懒懒的飘来飘去，飘来荡去，懒懒的飘来荡去。只要我的爱人，只要我的爱人，是珊瑚似的夕阳，是珊瑚似的夕阳。傍着我苍白的脸，傍着我苍白的脸，显出鲜艳的辉煌，显出鲜艳的辉煌。
读得很好啊，我们时间已经到了，最后一页。今天我和31人一起大声朗读。今天我和31人一起大声朗读。我觉得我很好笑。我觉得，我觉得你读的那个，我不想要来做我的 Linguist 的 PPT 的 review。啊，什么意思啊？我有一个中文课叫 Linguist， 你要不要试一下大声朗读的 review？ 还有，我不想要。我觉得你很有。